感谢。有空多多过来。好，一定会的，感谢你，祝你生意兴隆哈。嗯。坚果，我需要等等等，我一路上看能不能要到一些坚果。你好，请问一下，您这边有花生或者是其他的坚果吗？你等一下哈。啊，谢谢，祝你们生意兴隆哈，财源广进哈。真开心。太多吧。我好多东西都是施舍要来的呀，我还剩下130多呢。哦，可是我们没钱了，怎么办？导演组这边呢，还有一些基金哈，备用金。各组再派一个人，石头剪刀布，赢的人呢就是多一些钱。石头剪刀布，你今天运气可以。对，这个60块是宽哥的，然后这个100块是你的。60够了。第二组就可以出发。就是小莲让我多再补一点坚果和蔬果类，想让你们吃一顿地道的澳门早饭。太香了。我也是。一会儿咱选了老干妈的人是谁？非常有品味，选的好。啊，辣椒粉的人。辣椒粉，我选了辣椒粉，因为我喜欢吃猪脑蘸辣椒粉。对，好吃。我连赢两天，他连输两天，我们今天组队。我觉得会输，今天继续倒霉吧。哼，我们就是要锋利组合。那我们叫莲子组合。大家都互选成功了哈，但是在吃饭之前，我为大家准备了这个游戏，就是营养早餐的搭配。可以。两组各自接力出发，每人限时15分钟，利用手中美食基金购买指定7家店铺中符合要求的早餐，完成营养套餐搭配，在规定时间内累积凑齐营养早餐套数，最多组获胜。这两个基金红包价格是不一样的。OK， 我们抽。我180。240。好运来。今天继续倒霉吧。澳门奇妙游，美食美景我都留。松绿，大家可以告诉我各自都买了几套哈。来，我们算一下，苹果加那个什么韭菜盒子，第二套牛肉肠粉，第三套蛋白质鸡蛋蔬菜芥蓝杏仁露2合1，4套水晶粉，5套番茄鸡蛋炒饭，杏仁奶露这个粥儿，然后里面我让它放了花生还有香菜，奶制品缺个奶是吧，这是鸡蛋，鸡它能产生气。莲子组合就是6套对吧，锋利组合展现的时候到了，是不是？第一款花生三明治，第二套花生包，第三套第三套我们就鱼肉面吧，正好这个2种米糕是2种不同的种类吧，第5套香菇面，第6套是这个鸡蛋包，第7套是这个菜饺子，奶制品柠檬茶奶。烹饪食物真的是需要耐心，需要时间，生意慢慢来，压，然后就是静静的等待，就是坐了一起，这样的话就可以省去一些等待的时间。不放油吧？不用，我这剩下的也还可以的。哇，这咸猪手法啊！它就叫鱼饺，反正里面是包的鱼肉。它这个是什么饼啊？鱼饼啊，也是鱼饼，那个白白的像豆腐一样的那个是什么？老八糕，大厨的感觉。自行烤肉的感觉，香港啲系应该好打工。嗯，喺我度做厨师，我话佢可以喺我大龙同我做厨师。你可以来这里当厨师了。现在还是就不够娴熟，人家娴熟的都是这样的，是吧？好啦，我们即将制作完成啦。这个已经开始鼓了。这说明什么呢？这说明这个肉啊开始膨胀了。是这个火候是刚好的。哎呦，拔帅失败。好了，这是2句歌词是吗？刚刚听老板说。等一阵呢，有支歌咧，就由游乐天凤之歌咧，系会唱出呢两个曲词出嚟嘅。哦，我们想不想学是吗？想。咁系喺嗰边啊，表演啲嗨呀。好，咚咚咚咚咚。好我们听啊，好。今日龙啊龙凤癫，摆下龙啊龙凤烟。今日龙啊龙凤癫，摆下龙啊龙凤烟。今日
龙呀龙风丁摆下龙呀龙凤烟，可以了啊，可以了，胖哥可以了，胖哥先来，花姐，龙呀龙呀龙凤丁摆下龙呀龙凤烟 ，OK， 好，那我也来试一下。龙呀龙呀龙凤丁摆下龙呀龙凤烟，可以，可以了哈，汤吧，汤可以啊。汤也可以啊，我们这里一共有四款汤。我要个牛尾。牛尾汤。牛尾汤可以，非常好。燕窝咖啡。很滑甜，太凉了，算了，喝汤吧。没关系，我是觉得其实现在菜够了。如果等会儿你们吃了还有满意的，可以我们再。你好专业啊。嗯。可以来给我按一下摩吗？可以，我们会安排技师，隔壁的技师快过来。想一想，欢哥还有微微想要邀请两位同学一起。当然要，你俩现在还有什么事？没有事可以上座了。我们其实就是在等客人，没有想到经理客人是你们。我以为是两个导演组的人，就是为难我们那种。你俩怎么今天穿的是一样的？这是店服，宽哥。啊，店服啊。如果你们就是 OK 了，我就下班。但如果你没有，我还愿意继续。啊，没有，加点水吧。你要热水还是冷水？还是要烫水？我要不冷不热的。好。我真的觉得服务员这个非常不好当，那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真的好累，你站了一天了，就要一直站着，而且这样服务员走来走去。